首先把设备挪到这个地面上，然后将这个电源线接上这个实验室里面220的电，记住一定要用220伏特交流电。接着呢，把这个开关打开。那么手臂的姿态我们现在是有做复归的动作。那么原先的手臂姿态不用担心它会自己保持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电脑端的操作。电脑端的话，把这条 USB 的线接上电脑。好，接着我们开启电脑里面的这个一个人机的操作界面。这个操作界面程式叫做这 V2.1.1 的版本。好，那操作的时候，我们请示范一下。先按哪一个？这个。先按断开，先按断开。没有，是先按连接。好，先按连接，先按连接。哦。好，连接之后各个按钮现在开始可以点压了，所以我们做这个各轴回原点。那 Home All 是所有的，一共有6轴一起回原点。再按一次好不好？我们录一下这个镜头 ，Home All 按一次。好 ，BB 2声代表它的这个原点动作正确的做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做一下那个旧的模式，就是寸动的模式。好，先按清除。然后好像就可以开始了。好。然后它就会动。好，这时候你按，这时候按的是这个旧的模式J1 J2。J1 加 J1 减就是轴1加轴1减 ，J2 加 J2 减就是正转跟反转。好，那这个时候，这个轴呢，它就会开始各个轴就开始做，画面上所交代的这个寸动。寸动的意思就是说，一次移动一定的步数，那这个步数在人机界面上可以指定。